乡里乡亲，真实乡亲，欢迎收看本期的乡里乡亲。调五脏，放心国药葛洪药膏。本栏目由葛洪桂龙药膏联合冠名播出。一玉口中国，一瓦顶成家。都说国很大，其实一个家。大家听着耳熟不？亲切不？估计啊，30岁以上的观众呢都能知道这段歌词呢，来自当年红遍大街小巷的一首歌曲，叫《国家》。当时听到这首歌呢，我就非常喜欢。除了旋律，更重要的是歌词。家是最小国，国是千万家。当家与国联系在一起的时候，就多了很多庄严和情怀。这样的情怀呢，不仅在歌曲、绘画、诗歌等文艺作品当中，也在很多人的名字当中。特别是在50-60年代，有很多的父母呢，给孩子起名啊，叫爱国，或者叫卫国，或者叫保国，就是希望呢，把爱国爱家的情怀呢，传递给下一代。那今天呢，来咱们这相亲的大哥呢，名字当中就有一个国字。大哥名叫徐润国，今年呢65岁了，省吃俭用，为了儿女奋斗了一辈子。上了年纪之后呢，儿子呢本想邀请他跟自己一起住，但是徐大哥呢，一方面不想给儿女添麻烦，另一方面呢，买个新房经济上又有困难，于是呢，他就申请了一套廉租房。房子虽小，却温暖踏实，但自己独居久了，不免呢有些失落和寂寞。有房子不等于有家，徐大哥渴望找到一个称心的老伴儿，与他一起组建成家庭，共度晚年。那么徐大哥想要的家又是什么样的呢？咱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几位啊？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今天我那个一直盼着你们来呢。听说你给我打完电话以后啊，心情也特别激动啊。真的，我这通过电视看咱这节目哈，啊，确实是为咱们这个老年人哈，嗯，这个寻找呢后半生的伴侣。所以说呢，我抱着这个非常相信、非常认可的心情，哎，给你们打个电话，而且你呢还非常热情，嗯，这个接我电话以后，你把我这事儿当个事儿了，这么快你到我家来了，啊，我太感谢了，在这呢，到我这屋看看，啊，行，行。相亲主角徐润国，年龄65岁，身高1.72米，体重130斤，长春市人，有一儿子，已婚，工厂退休。退休金3100元，目前居住在政府廉租房，面积50平米，名下无住房。来来来，你先走，哎，先生，哎，你先进，哎，先进，哎，哎，进走，这就是我的卧室，啊，这个房子吧，一共是50来平，啊，这个卧室吧，就是这么大个面积，啊，就是政府给的那个房子，啊，对呀，啊，这个房子叫公租房，啊，哎，完了以后吧，我一看非常好。完就这么事儿，完我就是那么决定就来了。刚来的时候也是这一应俱全，这个你像包括这个床啊，这都是原来的床，啊，床垫子呀，啊。咱上其他屋看看哈。哎，那走吧，走走走。哎，我先领你来，跟我走到这儿。啊，这个吧就是我的厨房，收拾挺干净啊。就是这么大，反正原先我也这样的，原来那个我媳妇也是这样，啊，她也是非常干净。哦，其实我照他还不行，他那时候更感觉有点都感觉有点要洁癖了。那咱就是你要这埋的一点都不行，大勺底他都得擦，哦，都蹭啊，都蹭。这我一点不擦，真是那事儿。谈起现在的生活，徐润国觉得首先得感谢党的好政策。但是虽然现如今日子过得不错，没有家人的陪伴，他还是时常感到孤独和寂寞。总是在不经意间就会想起过世已久的老伴儿。现在得说，正经89年了，得89年了。我儿子他俩还没结婚呢，正处对象阶段。啊，不过儿媳妇儿啊，他见过。儿媳妇见过。嗯，那是当时就已经这个病得很严重了吗？他不是，他这个他是咋回事？其实来说吧，这个。我老伴儿吧，原来他也没有心脏病，一点迹象都没有，挺健康的。哎，对呀，那时候吧，他也是退休了，退休吧就也赶上礼拜天儿，我儿子和他对象，那时候他对象跟儿媳他俩去了，那是赶上也是个礼拜天儿，我儿子和他对象嘛就来了吧，他就说有点感冒，那感冒了吧，其实给他买感冒药，他吃的感冒药了，完儿子说不行，再给他买点别的药，要不就看看去。这不是正说呢，完了吧，他突然
这一下就昏倒。嗯，这昏倒了以后，你看，这昏了不是吗？我们当时也都慌了，完就赶紧打120，120来了以后吧，还挺快，来到这儿抢救了，抢救以后人说就不行了，说没有生命体征了，哎，完了这个结果就是你突发心梗，哎。连医院都没去，连医院都没去，他都没住，哎，连医院都没去，120车直接都没拉，就拉走了，走了就是，那就人家不在了，哎，就这么快，哎，所以说，谁也没想到的事儿。虽然时隔多年提起那段伤心往事，徐荣国还是会觉得心里难受。也正是因为对老伴儿念念不忘，他一直没有再找，直到在电视上看了我们的节目之后，才逐渐改变了想法。反正我呢，那几年也确实是在这个痛苦当中呢，也挺难走出的，所以说呢，也没有找，真就是这样事儿的。所以说通过看这节目，就看到有些事儿吧，也确实是像咱们这个节目里头，老年就是他们参加的节目，他们所说的，就是说啥呢？一个人确实孤独，尤其在市里，还不像咱原先咱都小平房，一趟一趟的都有邻邻居居的，能唠嗑，能上家串门，这干脆去不了，你在楼里头这一个人吧一待，真是那事儿。原先吧，可以说呢，我还没咋搁家待。这从哪这个疫情以后哈，完了不上班了，觉得确实是搁家待，确实有点寂寞孤独了。这时候心里话，因为一待搁这屋里，他待没别人，甚至你没人跟你说话呀，对你跟谁说的？没人说的，所以说呢，我也感到确实是。不过来说呢，再有一点是啥？确实是，像这个节目里这老年说的，有个病了，有个灾儿了，最起码说的。你身体好是能做饭，你要是身体不得劲儿，你做饭你烧点水都不愿意动的，再者说你就是到拿个谁给递个药了，端个水了，最起码是说你这个到医感冒发烧到医院打个吊瓶了，都没人陪你去。与电视机前许多独身的老人一样，徐荣国害怕孤独，害怕往后生病没个依靠，同时儿女越来越忙，也害怕给孩子增加负担，于是他想成家的信念更加坚定。如此感性勤俭持家的他，择偶要求是什么样的呢？反正吧，总之来说呢，反正年龄呢也不小了，咱得这么说呢，咱们吧通过这个节目呢，这个触动我呢，我也想呢说再找一个，至于什么标准吧，作为我来说，我觉得吧，这个人实实在在的，实实在在的，普朴实实的，对不对？能呢，俩人就是走到一起呢，这也是缘分。都呢拿这个呢，以心换心，以诚相待，对不对？咱们呢，既然是有缘的走到一起呢，咱就好好珍惜，对不对？完了呢，就像以前呢，原来的这个夫妻一样，对不对？互相呢之间哈，知疼知热，有什么事儿呢，互相商量，活儿之类，家里这点事儿，这点活儿，什么做饭呢，收拾屋子，这些活儿啊，什么，这都我觉得都无所谓，谁干点呢，多干点少干点都没事，你因为退休了，对不对？都没啥事儿，这玩意儿谁干点都行。真是那事儿的，知冷知热，不斤斤计较，同时又热心肠的女人，这说的仿佛就是刚刚在我们节目报名的李丽梅呀。她不仅性格上是徐荣国所说的类型，感情经历上俩人更是出奇的相似。大姐，你好。哎，你好。咱这楼真复古。这是咱小屋啊。请坐啊，那平时是那个咱自己在这屋的呗？哎，对，就我自己。
相亲对象李丽梅，年龄59岁，身高1米60，体重130斤，长春市人，有一儿子未婚，铁路退休，退休金2100元，名下有住房一套，面积55平米。啊，儿子搁这屋住？嗯，啊，俩屋差不多大哈。不是，这屋小，那屋大。啊，这一共是55平，55平，他这个得占十平吧，得有吧？啊，有没有10平？差不多，我看这样。用10平，那屋就得20平，有走廊跟他面都有吧？啊，啊，那做饭咱是平常一天在这儿做啊？厨房子，上厨房看看来。哎，这边。啊，那平常就给儿子做饭呗？哎，搁这儿给儿子做饭。都做点啥呀？嗯，我今天中午给他做的鸡汤，跟做的豆腐，啊，跟那大米饭。那三顿都搁家里吃呗，儿子？基本上搁家吃2顿，单位供1顿。啊，啊，这还挺好的，咱那小厨房。嗯，啊，还行。嗯，让你见笑了。拿啥见笑的呀？先坐那儿坐着。来。李丽梅是个不拘小节的人，咱红娘小天一进屋就显得格外热情，家里的小屋收拾的也是简单而舒适。平常的日子里，这个温馨的小家里只有儿子和他2个人居住，但在生活中有时也是有苦说不出，不知不觉他就开始倾诉起了这些年的辛酸。是正月15吧，搁单位突发性的。突发性脑出血，那天我还上班呢，我家孩子给我打电话说：“妈呀，你来看我爸最后一眼。”那我还家孩子好像10多岁吧，嗯，到那医院呢什么都不知道，真冰袋呢，已经真的就不省人事了。到第二天早上人就停止呼吸了，就没了。啊，完了我们孩子奶奶跟他爸前后差3分钟。他奶没了，这边完了紧接着他爸，前后他俩就差3分钟。哦，那这些年自己您是怎么一个人把孩子拉扯大的呀？那自己上班挣钱呗，养活孩子呗，那你得拉扯呀。啊，做啥工作呀？我铁路的。啊，另一段服务公司的。啊，之前就是说一个男孩子，不像一个女孩能经济独立，因为他自己独立不了。太小，我当妈的吧，反正也是特别溺爱孩子。嗯，因为他爸从小没得找，我一把屎一把尿都给拉着大呀。那你不拉着他咋整？咱当妈也不能瞅着。嗯，你说是不是？啊，就为了孩子转一直没找呗。对呀。啊。找他干啥呀？有啥用啊？啊，那现在咱家孩子多大了？30多了，33了。33了、嗯、啊，基本已经独立了呗，现在属于。啊。现在能独立。谈起曾经的过往，李丽梅心中五味杂陈。婆婆和丈夫同时去世，对谁来说都如晴天霹雳一般。痛失两位亲人的她，硬是拉扯大了年幼的儿子。如今儿子已经独立，她也终于放下了重担，心中有了成家的念头。我也是特别实在的女人，嗯，就想找一个老实巴交过日人就行。嗯，我要求没什么太高的要求，别跟我俩分心眼儿，今儿给你儿这，明儿给你儿那的，有啥事咱就是坦诚相待。嗯，希望就对方能一视同仁。对呀。嗯，就这么简单。嗯，别寻我今天给我儿假如说买个手机，那你还没有也可以给他买一个。嗯，就这么简单的。就咱还是按实际情况。对呀。不是说必须得给谁买。对对对对对。嗯、我也是这个一视同仁。嗯，人托上人都不容易。咱也不能坑谁害谁，嗯，这点你放心，我做不到，啊，所以说我就想找个老实巴交的。相亲之前，李丽梅还提出了一个特殊的要求，就是希望另一半无儿无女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没有儿女吧，他没有牵挂，嗯，有儿女的不有牵挂吗？嗯，我就这么简单的，这说话还不够明白吗？嗯，所以说我就想找个没儿没女的，哦，就把他直接经营过来。你想俩人在一起，没有牵挂，没有什么儿女牵挂，就这一个都要命的。我就想找个这样事儿的，没儿没女的。嗯，那您找这个没儿没女的，跟您儿子是不是也有一些关系啊？哎呀，多方面也有点吧。啊，我就想找个这样事儿的。
啊，这是您的择偶要求。对呀、啊。原来李丽梅还是稍微有些放心不下自己的儿子，所以希望对方能无儿无女。从这一点来看，徐润国有些不符合条件。但是现在徐润国的孩子已经结婚了，没什么负担，不知道李丽梅能否因此放宽要求，而两个人今天的相亲又能否顺利呢？慢点啊。嗯，哎，姐，小天儿。哎，好嘞。哎，姐。哎，你好。姐，给你介绍一下哈。哎。咱这个大哥徐润国，然后咱姐吕丽梅。哎。啊，咱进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哎，进。哎，咱进，咱进。进。行。啊，坐吧，坐吧，坐吧。哎。第一项也得说挺随和的啊，没有什么说的反感呢、啊、这个没眼缘啊，挺好啊，挺好的，挺好的啊。我姓徐，啊，我姓李啊。原来吧，我就是土生土长长春人啊，家原来是在二道那边住着的啊。嗯，我铁路退休的啊，我82年上的班。嗯，82年上班。嗯，上班比较晚。81年。这个反正吧，我原先在二道那时候呢，这个拆迁呢我没要房子，直接给钱了。嗯，给钱了以后呢，我儿子在北京吧做点生意。嗯，完了就都叫他用了。他在北京那时候百货大楼，他有他自己私人的床子。啊，因为这个非典以后吧，这个床子他就给不要了，兑上去了。嗯，后来我说那你别搁外边回来了。我那时候是开出租车来的。嗯，开出租车吧，完我儿子回来以后也考驾照，就跟我俩一起整出租车的。啊，这。那你对往后的生活有啥想法？我插句嘴。想法也没啥想法的，我就想找一个吧，就是通情达理的。嗯。这个实实在在呢，能两个人。对不对？啊，心怀顺时，互相之间呢，互相尊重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在一起度过这个晚年的生活啊，别的，至于说再有什么别的太大的抱负想法也没有，真是这样，啊，也就可以说这个年龄呢，也就步入老年阶段了，也不想干啥，也没啥干的。那我现在都爱打工了、啊。咱们这个要。我就搁他家跟前打工、打打工也行。这个吧，这个在自己这个身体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你打打工呢，我觉得也挺好。另外来说吧，咱都是普通老百姓，真是正事儿。有些地方呢，咱还需要钱，真是正事儿。拿你来说呢，这儿子还没结婚，这也是个大事儿。咱们人哈，那不人和人活的不是活着，不就，过人家嘛，都为了下一代着想嘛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说你这个打工这事呢，我也非常理解。嗯，哎，对不对？自己虽然是这个劳保已经开支了，嗯，那再干点呢，打打工呢，它又是一份额外的收入，自己这个身体还允许，出去呢比在家待着强，对不对？出去就是当锻炼身体了，另外来说呢，还接触社会了，你在家待着。所以说呢，有些事情你接触不到，哎，所以说你就跟不上形势，你这思想你可以说你就不进步，啊，这点呢对出外打工这点呢，我这个也挺赞成的。俩人印象不错，同时在了解了对方的基本情况后，得知徐润国安享晚年的状态，李丽梅心里的大石头也终于落了地了。而徐润国得知李丽梅还有工作，也表示了支持。这样豁达的心境也获得了李丽梅的好感。要说这进展真是挺快呀，俩人直接就开始研究以后要是到一起了去谁那儿住的问题。这一说吧，我那地方你要到我那去可能是打工就不方便了，因为吧坐车呢到咱们市里到这儿得2个小时，我那小区就到乐清街那边就将近得40多分钟，
啊，你要到这边那那个邻居说，那你要想那啥呢？想，我怎么说吧，就是说想往一处使的话，就是说白了就想往一块儿过，往一块儿凑，就必须搁这嘎达整个房子，就租个房子，还是怎么整？你有没有这种想法？这种想法我没有。真的，因为我那个房，这个咱们摄像啊，小魏他们去看了，我觉得我那房我住的挺舒适。因为也适合我这年龄人住。退休了搁那儿，上市里来，坐个车就到市里来。那我不能把那房子不要了，完了上市里再租房子花一份钱。另外租房子房租也挺贵，对不对？我的工资呢本身也不多，他去了租房子一千，给一千多少块钱。那生活就那就给你无形中的增添了这个紧迫感，我是这么想，租房子我是不能租，那个房子呢，我也不能，不能那个不住，我就这种情况，我说的都是心里话，都说心里这事儿吧，你作为你来说呢，这玩意儿你，咱换位思考一下，作为我这角度来说，对不对？可以说呢，虽然面积不大，五十来平。卧室啊，厨房啊，厕所啊，有个小厅啊，我觉得住的挺好，暖气也都挺热的，对不对？那房子租房子可不像租那房，那房子是咱国家，咱政府照顾这些个贫困，没有房子的给我们分的，它是永久性的，只要你搁这住。那租房就不同了，租房今天你说的，给你涨房租就给你涨，你明天说我这房子要装修。你得搬家，后天说儿子要用这房子，你就得走，所以说租房的滋味呢，说这我知道，对不对？你租一房子，理解你一年背着得搬两次家，你住不消停啊。李丽梅儿子未婚，所以她希望趁着自己还能动，想多给孩子留下点积蓄。而徐润国的住处离市区比较远，这就给李丽梅出去工作带来了障碍。可是两个人要想到一起，这个问题就得解决。这时候李丽梅提出了一个想法，那我要假如说不租房到你那儿住，那嘎有适合咱的工作吗？那块儿我不可能待着。对，那块儿好像真没有。看大姐能干啥呢？那个地方原来可以说啥呢，我说白了就是原来就好像农村似的，就那个那个地方。反正市里挺远，我今天早上当时去吃饭了，跟前那个小市场啊、超市啥的，还有那商店挺多。要是在那儿找，这找这些工作倒是可以能找着，但是重点工作。岁数大人用不用你？对，这块儿你讲话，岁数大人用不用你？你现在做什么工作？家政啊？我倒班儿就搁这个足疗。足疗那个按摩，那叫足疗按摩什么浴池叫什么，我也叫不上名来。搁浴池里做就是洗衣房啊，熨烫是那个。他给你开多少钱呢？2400。2400。活累不累？还行，还行吧，反正就是个洗衣机洗呗，是不是？洗衣机对，洗完了就熨呗。连洗带熨带叠。那也行，挺好的。对，这啥叫好？劳保开支2000多，这2000多。挺好。这个吧，真是呢，这来说，干哪个倒是好。我那块好像没有这里头。那你那头房还扔不下？对，扔不下呀。对，我觉得那是我那住，我觉得挺舒服，是不是？挺舒服。真的。我那卧室也这么大，另外那个还有个阳台，还有个卫生间儿，厨房都不小。好像这个吧，关键是我那这个离市里远，他上班这个确实是不好找。真是的。那行，那咱这回那个就先见到这儿，行不？要不给你玩儿一天吧。可以了。他呢，虽然退休了，我俩这点上呢条件都一样，不过来说呢，这玩意儿吧，儿子还没结婚，他
这边有工作，因为我那边的工作呢好像没有适合他的。嗯，另外这个年龄来说吧，岁数太大呢，人家也背书不用，可以说这个在这点上我深深的理解到，这岁数大的人找工作确实挺难找，哎，所以说呢我呢这个不具备他这条件，所以说呢好像呢我俩呢就有些遗憾吧，就是两地分居嘛，那不属于啊，他在那边我在这边，什么上班，现在我还没结婚，结婚就一切都 OK 了，就差这一点，别的什么都不差啊，其他都挺好的。嗯，人不错。哎呀，看完今天的相亲呢，觉得有点可惜。你看这徐大哥和李大姐两个人，从性格上还有经历上都有着共同语言，还都有眼缘，最后呢却没能牵手。能看得出来，表面上啊是因为李大姐的工作远近的问题，但实际上是两个人生活环境的差异。徐大哥呢不想给子女增加负担，所以呢让他换一个生活环境，对他来说呢是一个不小的挑战。同时李大姐这边呢，儿子未婚，想趁着自己年轻跟儿子两个人呢一起呢再拼搏几年，最好呢再给孩子留下一些积蓄，这更是人之常情。看完两个人的选择呀，我更觉得一个家不仅仅是日常柴米油盐，它还包含着很多的爱，有父母对孩子的爱，有儿女对父母的爱，还有夫妻之间相互包容的爱。那电视机前如果有相中我们徐大哥还有我们李大姐的朋友，乡里乡亲的报名电话还有微信二维码都在屏幕上方了。调五脏放心国药葛洪药膏，本栏目由葛洪桂龙药膏联合冠名播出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感谢你的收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他曾经痛失所爱，人到晚年没钱没房，没房咱们条件本身工资就是不多，你说咱们在租房，你说咱们生活怎么过呀？所以没房呢，我就不想再那个，就是，跟他们，再处了。再遇到心仪对象，条件悬殊，如何追爱？我现在拿钱都不重视。人家条件老好，这条件。我想有个自己的家。乡里乡亲，下期播出。他曾经痛失所爱，人到晚年没钱没房。没房呢，咱们条件本身工资就是不多，你说咱们在租房，你说咱们生活怎么过呀？所以没房呢，我就不想再那个，就是，跟他们，再处了。再遇到心仪对象，条件悬殊，如何追爱？我现在拿钱都不重视。人家条件老好，这条件。我想有个自己的家，乡里乡亲，下期。